现在早上7点钟啊，到江苏盐城了。昨天晚上跟那个两位领导开车过来了，到这边出差办点事儿。开一晚上车太累了啊，先找个酒店住下。240，房卡一插还是杠杠的，这空调搞起来，休息休息。模式制冷，23度，双人床，先充个凉。免费的矿泉水，手机没电了啊，先充上电。我们开的是4个小时的钟点房哈，大概到11点钟就退房吧，休息几个小时。计划呢下午、中午在这边吃个饭啊，咱们盐城有什么特色好吃的呢？也不知道啊。中午呢在这边吃个饭，然后下午就开车回去了。对，既然来了就得尝尝特色。有什么特色呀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完了。对，这是我们蛋总的香烟啊，抽的这个黄鹤楼，开车累提神的。小熊猫，忘记问他了，这钟点房有没有早餐？现在是7点半啊，应该有的吧？我看上面写的，这上面写了汉庭早餐，2楼，自助洗浴2楼。刚才打电话问了啊，他说金会员开这个钟点房才有早餐，啊，问了个寂寞。现在11点半了啊，睡醒了有点。睡醒了是睡醒了，有点头痛，迷迷糊糊的啊。找个地方先去干饭。退完房了啊，去哪里吃点东西呢？海鱼啊，来一份。这是什么？这汽水还是啤酒？这汽水。汽水。第一次喝这个啤酒，尝试一下。差不多了吧？差不多。尝尝这个鱼。一人搞一份米饭，简简单单的吃一点。尝尝这个海鱼。如果他们淡水鱼在这里卖的话，特别贵。尝尝海鲜。每人得搞两碗米饭。加了点米饭啊，吃不了多少，一碗半。盐水。什么都在。这里还是比较凉快啊。对，这里还是比要凉快多了。对，比武汉要凉快多了啊。我们武汉这个时候的门都不敢出。对，我们3个人吃饭花了100块、啊